朋友们，今天这部影片，请你一定耐心看完，因为它关乎你未来20-30年活得有没有底气。如果你现在是55岁上下，或者你的父母正处在这个年纪，这部影片就是送给你们的一份关键提醒。因为从2026年元旦开始，劳保的一项规定就要正式实施。很多人如果没搞清楚，就可能让自己长期累积的养老钱，在领出来之前就先减少一大部分。这不是危言耸听，而是既定的规则。今天我就抛开那些复杂的术语，用最直白的话跟你算清楚这笔养老账。我们首先要搞清楚一个最核心的逻辑，你的退休金发放标准在2026元旦那天变老了。很多人的认知还停留在60岁退休，60岁领钱，但那个时代早就过去了。根据劳保局的阶梯式调整方案，每2年会调高1岁领取的门槛。2022年门槛是63岁，2024年门槛是64岁，而到了2026元旦，法定请领年龄将正式跨入最高门槛65岁。这个数字的跳动对你意味着什么？如果你是民国51年出生的人，2026年你正好64岁，在2025年，你原本以为自己明年就能顺理成章领到全额年金，但在2026元旦政策翻篇的那一刻，你的全额领取资格被硬生生推到了65岁。如果你坚持要在2026退休领钱，这就叫提早领。劳保局的规则非常刚性，提前1年领减给 4%， 提前5年领减给 20%。请注意，这个减给是终身减给，也就是说，如果你因为没搞清楚这1岁的差距，在2026急着去申请，你这辈子领到的每一张支票都自动打了个8折。我们来算一笔实账，有一位老王，月投保薪资45800元，投保年资30年，如果他在法定年龄领全额，每个月领21297元，但如果他在2026提前领，被扣除 20% 后，只能领17037元，每个月少领4260元。你觉得4000块很少吗？如果老王活到85岁，这20年里，他少领了102万元，这笔钱原本可以让他每年出国旅行，生病时请最好的看护，现在却因为他没多等那1-2年，或者没看清规则，直接在劳保局的账本里消失了。这就是2026第一波自动减半的真相。他利用延迟请领的年龄差，让不知情的人在起跑线上就先输掉 20%。接下来我们要谈谈那消失的另一半。如果说年龄墙是所有人都要面对的，那么接下来这3类人就是正在走向财务悬崖的特殊灾民。第一类是职业工会挂单者，这是台湾社会最普遍也最让人心痛的一类人。有一位在夜市卖蚵仔煎的陈姐，她从20多岁就开始在职业工会投保，从未中断。陈姐心想，自己保了快40年，退休金起码有3-4万吧。直到前阵子，她去核对明细，发现职业工会的投保薪资，除非你每年主动去调升，否则它会一直停留在最低档位。陈姐过去30年投保薪资长期停留在2万多，虽然年资很长，但劳保老年给付的计算公式是最高60个月的平均投保薪资乘以年资乘以 1.55%。陈姐的最高60个月竟然只有27000元，对比那些在公司上班薪资45000的人，她的退休金直接被基数拦腰斩断。2026起，随着基本工资调升，如果你在工会投保却没跟上调升的脚步，你的退休金购买力在通胀面前实质上就是减半了。第二类是高薪低报的受害者，这一类人通常是中小企业的核心员工。林先生是一位资深项目经理，月领7万，但他直到55岁才发现，公司为了省劳保费，竟然一直按最低等级帮他投保。林先生以为自己领高薪，以后退休金一定拿满，但他没意识到劳保有一个天花板陷阱，哪怕你月薪10万，劳保投保最高也只能报45800元。但更恶劣的是，很多老板连45800元都不给报，只报个基本工资。对于林先生这种55岁以上的人来说，如果你现在不核对那张明细表，不去追究公司高薪低报的法律责任，到2026退休时，你这辈子的薪资溢价在劳保局眼里通通不存在。根据统计，
台湾有超过 20% 的企业存在不同程度的高薪低报。如果你现在的薪资与投保金额差距超过1万，你每月的退休金至少缩水3000到5000元，这笔钱就是被公司偷走的。第三类是忽略劳保与劳退差异的混淆族，很多人至今分不清劳保年金和劳退新制。2026之所以关键，是因为劳保改革方案极有可能在这1年后正式落地。目前政府讨论的方向包括调降给付率，从 1.55% 调降至 1.3%， 甚至更低。如果你是55岁以上的朋友，你一直以为退休后能拿劳保加劳退共4万，但现实是劳保可能因为改革缩水 15%， 而劳退新制如果不自提 6%， 纯靠公司提缴，在通胀下基本只能当作零用钱。如果你属于不看账单、不自提、不关注改革的三不足，到2026，你会发现你的实际购买力只有你预期的一半。老板省保费省的是他的成本，你省去核对的时间，省掉的是你的晚年尊严。既然风险这么多，我们该怎么办？所有的自救方案都藏在劳保局系统里的那一张投保明细表里，它不是一张普通的收据，它是你跟未来自己签署的养老契约。如果你现在55岁，你还有机会在这张表上做最后的财务修复。拿到这张表有3个最快的路径，第一是手机下载行动快易通 APP， 绑定个人资料就能看到。第二是拿着健保卡去超商插卡打印简易版。第三是登录劳保局电子化服务系统。拿到表后，我们要重点核对3个致命数据。首先是锁定你的黄金60个月，劳保年金月领的计算基数是投保期间最高60个月的平均薪资。请注意，这是最高的60个月，不一定要是最后5年。但对于大多数人来说，55岁到65岁这黄金10年通常是职场薪资的巅峰期。核对你的明细表，看看你最近几年的投保薪资是否都在最高级距45800元。如果你在职业工会，请务必每年合法的往上调升投保薪资，不要为了省那几百块保费，最后让你的平均薪资被拉低。如果你在公司上班，看看老板有没有按实际工资报。如果你的实领薪资是6万，但表上写的是3万，你少算的这15000基数会导致你以后每个月少领近4000元。第二个核对点是识破高薪低报。如果你现在每个月省下500元保费，但你未来20年每个月会少领5000元，这是10倍的损失。如果发现高薪低报，55岁是你最后的纠错窗口期，你可以收集薪资单作为证据，要求公司补提缴。如果公司不配合，你可以向劳动部检举。千万不要觉得不好意思，这是你合法赚来的血汗钱。第3个核心策略是关于2026以后到底该早领还是晚领，这是最近被问到最多的问题。2026法定年龄变成65岁，如果我身体不好，想提早领划算吗？我们来看数据对比。方案1是60岁提前请领，减给 20%， 假设原本领2万，现在变16000。方案2是65岁准时领，领足 100%。方案3是延迟到70岁，领增给 20%， 2万变成24000。根据精算，方案2和方案1的黄金交叉点通常在75岁左右。也就是说，如果你觉得自己能活过75岁，等一等才是最大的赢家。尤其是2026之后，由于制度可能缩减给付率，通过延迟请领获得的这 20% 加成，可能是你对抗通胀唯一的护身符。除了劳保，别忘了那张表上还有劳退。如果你现在55岁，我强烈建议你开启自提 6%， 这一部分不计入个人年度所得，是合法的避税工具。劳退是你的个人账户，没有破产问题，且政府保证收益不低于2年期定存。55岁到65岁这10年的持续自提，能为你增加一笔可观的抗风险现金流。讲了这么多数据和法条，大家可能听累了。其实我做这部影片的初衷不是为了制造焦虑，在这个每个人都可能活到90岁的长寿时代，清醒才能解决问题。很多人问我，为什么我们要对这几千块钱，这%几的比例斤斤计较？我认识一位长辈，在工厂干了一辈子，他退休时刚好错过了政策窗口期，加上之前被老板高薪低报，
最后每个月领到的劳保年金只有1万出头。在台北，这1万块扣掉房租和药费，连吃顿像样的饭都要犹豫。他跟我说，老了最痛苦的不是没有梦想，而是当你发现你连想给孙子买个玩具，想跟老友喝杯茶，都要在心里偷偷算账的时候，那种自尊心的枯萎才是最折磨人的。退休金不仅仅是一串数字，它是你晚年生活的尊严入场券。2026元旦的这个紧急公告，其实是一个提醒，它提醒我们，那个只要努力工作，国家就会管你一辈子的时代，已经悄悄落幕了。未来的养老是一场属于我们每个人的战争。如果你现在55岁，你还有3000多天的时间去布局，去核对那张表，不是为了跟谁过不去，是为了对得起那个年轻时拼命工作的自己。去学习这些枯燥的法条，是为了不让你的晚年成为子女的负担，或者社会的叹息。不要让你的养老钱自动充公，更不要让你的晚年生活自动打折。从关掉这部影片的那一刻起，去查查你的投保明细吧。如果你觉得内容有帮助，请发给身边50岁以上的朋友，你的这一次分享可能就帮某位长辈保住了他几十万的养老金。如果你在查询过程中有任何问题，欢迎在评论区留言。记住，规则是留给懂它的人用的。2026，让我们一起优雅富足地迈向退休。我们需要更深入地解析一下2026这个时间点，为什么政府选择每2年调高1岁？背后的逻辑是，劳保基金的精算缺口已经达到了惊人的数字。目前的精算报告显示，劳保基金可能会在2028年面临财务危机，因此2026的请领年龄调整只是一个前奏。对于55岁以上的人来说，你们正处于新旧制度交替的台风眼。很多人忽略了一个细节，就是投保年资的合并计算。有些人年轻时在工地上班，后来转到公司，最后又自己创业在工会投保。这中间的年资如果衔接的不好，或者在转换过程中出现了断层，都会直接影响到最后老年给付的计算。在你的投保明细表上，每一段投保经历都必须清晰。如果发现有哪一段年资消失了，你要立刻去寻找当时的劳保缴费单据，或者是薪资证明。我们要详细拆解一下黄金60个月的计算陷阱。很多人以为只要最后5年拼命拉高投保薪资就行了，但是在2026的改革讨论中，有一个方案是打算将最高60个月延长到最高120个月，甚至是一辈子。如果这个方案在2026后实施，那些想要在最后关头冲刺退休金的人将会彻底落空。这也是为什么我强调55岁以上的人要现在开始核对，因为如果计算标准真的从5年变成10年，你现在的每一个月投保金额都会被平均进去。如果你现在的投保金额只有2万多，哪怕你最后几年掉到4万5千，被10年一平均，你的基数依然上不去。这是一个非常现实的问题。对于在职业工会投保的朋友，我必须给你们一个警告，工会的投保薪资调整是有上限的，通常1年只能调升 15%。如果你现在只有26400元，想要调到最高级的45800元，你需要花费好几年的时间才能调到位。如果你今年58岁，打算60岁退休，现在才开始调，已经太晚了。这就是为什么2026元旦是个死线。如果你不从现在开始规划，你的投保集聚到2026，可能根本没有机会拉到最高。我们再来看看高薪低报的法律责任。很多员工害怕得罪老板，不敢检举，但你要知道，根据劳工保险条例第72条，投保单位违规将投保薪资金额以多报少，劳保局将按其短报之保险费金额处以4倍罚锾。更重要的是，劳工因此所受之损失，应由投保单位赔偿之。这意味着你可以通过法律手段追回你的损失。在2026的背景下，由于退休金领取金额变少，每1分钱的差额都会被放大。如果你发现公司确实有低报行为，你可以先尝试与人力资源部门沟通，要求补提缴劳退金，并调高劳保投保薪资。如果公司拒绝，你可以向地方政府的劳动局申请调解。这不仅是为了现在的钱，更是为了你未来30年的生活费。在2026之后，
劳保年金的给付率是否会从 1.55% 降到 1.3%， 这是目前学术界和政界争论的焦点。如果真的降了，意味着你的退休金直接打84折，加上前面提到的提前领扣除的 20%， 以及通胀导致的购买力下降，这就是为什么标题说退休金将自动减半。这不是一种修辞，而是多重不利因素叠加后的数学结果。25000的月退金变15000，在未来的物价水平下，这真的只能维持生存，而无法谈论生活。最后，我们要讨论的是自保的终极方案。除了核对表单和争取合法权益，你必须建立自己的第三支柱。政府的劳保是第一支柱，公司的劳退是第二支柱，而你个人的储蓄与投资是第三支柱。在2026这个关键节点，如果你发现自己的第一、第二支柱都因为政策调整而严重缩水，你必须加强第三支柱。无论是以房养老、长期持有的高股息工具，还是个人的退休储蓄险，你都需要在55岁到65岁这10年内做一个最后的冲刺。这部影片的目的不是要让你对未来感到绝望，相反，只有看清了风险的轮廓，我们才能找到避险的路径。2026元旦是一个警钟，它提醒每一位辛勤工作的人，在规则改变之前，我们要先改变自己的认知。退休金不是别人给的恩赐，而是我们自己规划出来的结果。当你拿回了对那张投保明细表的掌控权，你就拿回了晚年生活的主动权。请大家务必行动起来，为了那个10年、20年后的自己。谢谢大家的观看，希望每一个人都能在这场制度的变革中保护好自己的养老钱。如果你觉得今天的分析够深度，请关注并开启小铃铛，我们会持续为你解读更多关乎你口袋利益的政策真相。我们下期再见。